你是不是跟很多人一样，以为咕噜肉里面包的是肉块？那就错了。看完这期视频你就明白了，记得点赞收藏。先切肉，厚度1.5厘米左右，倒入盐、高度白酒、鸡蛋黄、湿淀粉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待用。切马蹄，放入2颗黄皮果脯、马蹄粒，像裹被子一样裹成圆球状待用。这里有个小技巧，肉片不光可以卷黄皮、马蹄粒，还可以卷其他的你喜欢的食物，然后冷冻2小时以上定型，清水分次加入，这样面糊不会有面疙瘩，搅拌成无颗粒呈稀糊状，加食用油搅拌均匀，静置待用。锅中烧热油，油温160度，裹上脆炸糊，炸至金黄。青红椒切块，青红椒过油，油温升至200度，复炸1分钟，主要逼出多余的油脂，更加酥脆。倒入白醋、椰汁、番茄酱、红片糖、黄皮果脯，小火熬至糖融化，倒入生粉水勾芡，倒入炸好的咕噜肉，青红椒角，快速翻拌均匀。一盘外酥里嫩、酸酸甜甜的黄皮咕噜肉完成。宝子们，你感觉里面还可以卷什么呢？欢迎留言。